东北人为了猫洞生活，提前准备了多少个秋菜，冻了多少吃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特别是我和东哥，我们2个人住农村，我们有一个后菜园。到了秋收的时候，这些菜吃不过来，咱们就放到大冰箱里给它冻起来，一不小心就冻了一大冰柜。就你的不是歌，是和谐社会。这不吗？现在我们这儿零下20几度了，东哥给我做了个天然大冰箱，这样咱屋里面的那个插电的冰箱咱就不用了，都给它挪到外面来。用这个大冰箱冻的菜呀，它一点都不串味儿。自己家小菜园里冻的这菜，冬天炖起来这豆角可软乎了。都给它放到咱新做的大冰箱里，看看咱这些菜大冰箱能不能都给它装上。这一冬天也没想起来吃，家里冰箱还满满登登的呢。东哥要不是给我做这天然大冰箱，放到咱室内那个冰箱里面，压在底下了，完全我都没看到这些菜。最近我和东哥，我俩真是不用买菜了，把这些菜抓紧给它打打。东哥给我做的大冰箱是真能装的。放满了，接下来放啥呀？放啥满呢？倒腾半天我才发现，这不主食区吗？这不菜区吗？把菜装主食里了。没看图说话的，这不得看图说话吗？白倒腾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你问他的吧。下来就这些牛毛米了吧？小酒桌，喝好不喝多，喝完别开车呀。虽然车里放的小曲不是东北歌。好多老铁都说，你们那零下20多度的天气，东西放在外面不就完事了，还用做这大冰箱？其实做这个大冰箱是非常有好处的，为啥呢？它能给这个食物锁鲜。它放在外面这些东西，第一个是容易被小猫小狗给祸害，第二个呢，它是时间长了风一吹它愿意风干。但是大冰箱，特别是咱们做这种冰的大冰箱，它就永远都不对。这就是老祖宗传下来的好方法。这不进灰呀啊，方便面有灰呀。对，我小的时候，那个时候都省事儿，我爷我奶他们就拿那大塑料缸给它直接一冻。现在我和东哥，就是主要是我对东哥的要求比较高，所以我让东哥特意给我做的是3开门的大冰柜。咱这大冰箱冻的食物，一直到明年春天开化了，这吃的在里面一点不串味儿，一点不变味儿。羊排羊腿高里头，天然大冰箱，节能环保，0级能耗了。对，一箱搞定所有灯货。看看里面都有啥？哎呀，你今年这大冰箱这大盖做的太莽了，真行啊！咱们今年天然大冰箱不仅升级为可视版本，而且上面还配备了一些菜盘。东哥，过来选个菜吧。今晚点菜。对，点个菜，看看你今天想吃点啥。完了，完了，碎了。这别录了，这轱辘。